嗯，都是大块的肉，这味道可真没着啊，我若拿出肚，瓦肉和肉肠，阁下怎么应付我？还有这个风景，哦吼！秋天的天气凉飕飕，吃点肚瓦肉热乎乎，那不挺好吗？嗯，肚瓦肉肉肠冷水下锅，嗯，再放肉肠，嗯。 来，再放点葱，再来一块儿，再放点姜，黄豆料这么大的猪肉，大点也放点儿。弟弟盖上锅盖，煮它一个小时就行了。好期待呀，哥！拿碗疼了，肚包肉肉成熟了，快拿上桌。我们开始吃吧。嗯，我们的肚包肉肉肠，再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 嗯，都是大块的肉，这味道可真没着啊！嗯，这味道感觉上了那个，哥 <laughs> 那我几好嘛，拉丝呢。嗯。嗯姐夫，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。嗯。 给大家切开一个看看，看我们的肚肉都是大块羔羊后腿肉，而且羔羊肚子，味道特别好吃。来蘸点这个草原韭菜花，再蘸点辣椒酱，我爱吃辣椒酱，少蘸点儿。而且我们的肚肉瘦肉多，肥肉少。嗯，哥，我吃个肉肠。嗯。 这肉肠里边都是大块瘦肉啊，嗯，这味道嘎好，动都不知道，那我挺好？我也尝尝这个肉肠。哎，看这肉肠，都是大块瘦肉啊，而且肯定香。嗯，那小姨子尝尝肉肠。 排队是羔羊肉，嗯，是不是？是,是不是非常适合你的胃？哥，羊群来了，嗯，你们慢点吃啊，我出去捡羊，嗯嗯。